希望热巴一定要多多照顾自己身体呀。11月10日，一则迪丽热巴身体状况的词条登上热搜第一，引发全网热议。据粉丝爆料，热巴近期状态不太好，患上感冒，鼻音很重，整个人瘦到不行，让人看着十分心疼。而在此前直播中，热巴多次咳嗽，感冒迟迟没有痊愈，让人担忧。粉丝指出，热巴感冒症状从9月初延续到11月，一度因身体问题取消了夜戏，疲态明显，纷纷指责热巴团队没有照顾好她。对此，热巴对接给出回应，称热巴早已就医，目前处于调理恢复阶段，感冒症状逐步缓解，粉丝们可以放心。这几年，热巴一直处于高强度的工作，为了保持身材，还需要节食，当女明星可真不容易啊。